嗨，大家好，我是刀子。我们今天呢要讲个非常新手向的题目，就是 M 模式该怎么用。在之前频道的会员里面呢，我们有分享过 A 模式要怎么用。那后续未来呢，可能也会制作其他模式的操作一些心得。但因为 M 模式呢，我觉得在这个时代啊，对于新手来说其实是没有过去那么难上手的。那因为最近在 PTT 上看到一篇文章，就有版友在讨论家里有黑猫想要拍摄，但是呢有点不知道相机该怎么设置。然后又刚好最近我带了一些学校的外拍课，然后发现蛮多同学呢在拍摄人像的时候呢，用1/60秒的快门在拍摄，曝光也许是正确的，但我觉得那样参数在拍摄不同题材上可能会有点点的小问题，所以呢，今天想说我们之前做过的曝光3元素的影片呢，也有一点点时间，有一点久远了，那我就干脆重新再来做一支，好好的解释一下为什么我觉得在2024年在这个时间点呢，大家新手使用 M 模式来学习相机，我认为也是不错的。比起过去呢，现在相机呢又有怎么样的优势？那我们就开始今天的节目。我知道很多人都会说，新手不要从 M 模式开始，你应该使用自动模式啊，会比较轻松一点。但是呢，其实牵扯到跟各种测光的问题、曝光补偿的调整，我觉得有时候如果你对于 M 模式一开始有好一点的观念，其实入门也很轻松。那尤其像现在很多人在入门的时候呢，会使用像富士的相机，或者会购买一些比较复古外观，例如尼康 ZF 这类的相机，它其实各种参数都已经做在上面了。其实你直接调整，我觉得也蛮直觉的。再加上因为现在相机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功能，就是 Live View。那透过 Live View 呢，你可以直接透过观景窗或者透过 LCD 看到曝光的结果。在这种情况下，即便你对于相机的操作不太熟悉，3个参数加减呢，总而言之还是可以拍到符合你曝光预期的照片。所以呢，在开始之前呢，我觉得在一开始新手你要设置相机的时候呢，有2个东西一定要是特别注意一下的，就是你购买这台相机之后啊，你要先注意一下你的 Live View 是不是有打开。各家相机都一样，它都会有一个 Live View 的开启功能。Live View 是什么呢？ Live View 是可以让你直接看到曝光结果的一个功能。如果你的相机 Live View 有开启，代表说你相机的 LCD 画面呢，显示的就是你直接最终拍摄出来的结果。反过来说，如果你的 Live View 没有开启的话呢，你看到 LCD 上面的萤幕亮度跟你按下去得到的照片的亮度会是不一样的，那样子对你来说可能就会比较难操作。所以第一个要确定的方法很简单，你看到你画面的亮度，你按一张照片，出来结果一模一样，代表你的 Live View 是有开启的。反过来，如果发现它不一样的话呢，你可能要从机身选单里面去寻找一下你这台相机的 Live View 是不是有开启。如果没有的话，记得把它开启，或者问一下身边的朋友，你该怎么样去开启 Live View 的功能。第二个就是你的 ISO 是不是在 Auto 的状态，很多相机预设值 ISO 都是 Auto 的。那如果你想要用纯手动 M 模式来进行调整的话呢，我会建议你一开始可以先把你的 ISO 转成是手动而不是 Auto。有的相机要直接关掉 Auto ISO， 有的相机呢，它在 Auto 旁边继续往旁边转，就会转成自动。如果今天是用富士类型的相机的话，它上面本身就可以直接转动 ISO， 那就没有什么问题。那比如说你用 Sony， 你直接在 Auto ISO 呢，你继续滚那个滚轮，继续往右滚或往左滚，它就可以解除掉它的 Auto ISO。但贝赏你是不同的相机呢，操作方法会有一点点不太一样，这可以稍微先研究一下。好，当你这个2个东西都设置完了之后呢，我们要进入今天的主题。相机的 M 模式呢，就是可以让你手动调整相机的曝光参数，会影响到相机曝光的一共有3个参数，包含了镜头会控制相机的光圈，机身会控制相机的快门速度以及 ISO， 而这3个参数组合起来就会决定你相机的曝光。光圈数值前面呢，一般会用个 F 值来表示，比如说 F1.4、F1.8、F2.8， 数值越小，光圈越大。曝光时间呢是用一个秒数来呈现，一般会是几分之几的数字，例如200分之一就是一个差不多一般的曝光时间，2000分之一就是一个很短的曝光时间，它可能会写成1秒，那就是曝光时间长达1秒，那就是一个对我们来说算是一个蛮长的曝光时间。光圈跟快门这2个参数呢，会影响到我们的总进光量。如果用传统的水管的方式来做比喻的话呢，光圈就代表了水管的口径，而快门呢就代表了
水流进来的时间，也就是你转开水龙头的时间。那你可以想象一下，当我们今天打开水龙头时间相同，我们都打开1秒钟，水管的口径越大，进来的光圈就越多。所以当你光圈越大的时候呢，在相同的曝光时间下，你得到的曝光的总量会越多。反过来，当你水管的口径相同，也就是你的光圈大小相同，假设都是 f2.8， 你转开水龙头的时间越长，你的曝光总量会越多。你转开的时间有1秒，或者你转开时间是1/200秒，那1秒流下来的水，也就是那个曝光量，一定会比1/200秒大上很多。好，那接下来的问题就是，那 ISO 代表什么？如果今天呢，我们把我们的感光元件或者是我们底片比喻成一个水桶，今天把这个水桶装满，你可能会得到一张曝光刚刚好的照片。如果今天这个水桶没有装满，你就会得到一张曝光不足的照片。反过来，如果水溢出来了，代表说这一张照片的曝光过度，看到画面可能就是太过于过亮的感觉。那么 ISO 值呢，就代表这个水桶的大小。ISO 值越高，你可以想象它对光线越敏感，它就是一个越小的水桶。当今天水桶越小的时候，你要把水桶装到刚刚好，也就是曝光量刚刚好，你只需要一点点的水。而当你的 ISO 比较低，你的曝光敏感度比较低的时候呢，那个水桶就比较大。你要把一个比较大的水桶装满，你就会需要比较多的曝光量。那你说，这样 ISO 很方便啊？如果是我是不是只要把 ISO 无限制的加高？那这样子我在装水的时候呢，我都只需要一点点的水就可以了。那当然事情就是没有这么完美。当你的感光度越高的时候呢，相机会产生的杂讯就会越多。换一个简单话讲，就是画质可能没那么好。所以呢，我们在控制我们的光圈跟快门，让光线进来的同时呢，如果可以的话，普遍我们的观点会是希望 ISO 值可以越低越好。所以这三者呢，就会形成了一个互相牵制的关系。所以我们常会说曝光三角就是这个道理。所以妥善的调整光圈、快门、ISO， 就可以得到一张你想要的曝光的照片。那么接下来的问题就是，我们要怎么样去决定这三者的数值才是今天主要要讲的内容？那我觉得快门速度是最好理解的，所以我们从快门速度开始。当我们要调整快门速度的时候呢，主要会影响到我们决定快门速度的就是我们被拍摄的物体它是不是有在动作。我们以 PT 上那个版友举的例子，他想要拍摄家里的黑猫，黑猫会跑来跑去，所以你用一个比较慢的快门，你就会拍到黑猫是有残影的。那个残影的感觉呢，就是因为你的曝光时间太长了，所以猫咪在移动的过程，它整个移动的过程都被你记录下来了。它是一个连续的画面。当你的曝光时间太长的时候呢，就会产生这种现象。我们用走动人来举个简单的例子当一个人物静止站在那个地方，也许我用60%秒、100%秒去拍摄一个静止的人，我就可以拍到清晰的画面。可是当他微微往前走呢，我可能会需要250%秒，甚至500%秒，我才可以拍到一个清晰的画面。但如果往前朝我跑过来呢，我可能会需要2000%秒，甚至更快的快门速度，我才可以把精准的每一根发丝都凝结下来。所以依照你拍摄的物体的运动速度不同，你想要凝结住它的画面，你会需要更快的快门速度。所以你可以很好理解，当我今天拍摄的主体如果是移动建筑，如果是远方的山，如果是一些不会动的东西，我可以用很慢的快门速度，我上个脚架，我用1秒的快门，山还是山，它依然不会动。所以你可以很弹性的去使用不同的快门速度。反过来说，如果今天我要拍摄 F1 赛车，我想要在 F1 赛车起始的时候呢，我拍摄凝结的那个瞬间，我可能会需要5000%秒的快门。讲到这边，好像如果我今天拍摄一些风景，我的快门速度可以无限制的放低，其实也不是。我要考虑到2个事情，一个就是所谓的安全快门。为什么你常常在网络上会听到一个叫做安全快门的东西呢？就是因为除了我们的眼前的物体会动之外呢，不要忘记你自己也是一个活生生的人。拿着相机的时候呢，会随着你的呼吸，随着你的心跳，你的身体是会缓慢的有点小幅度的移动的。所以当你使用越望远的镜头，因为它的视野越窄，抖动的幅度可能会感觉上越大。所以呢，我们常讲所谓的安全快门，就是你使用镜头的焦段的导数。当你今天使用一个50mm 的镜头在拍摄的时候，安全快门可能就是50-60%秒。你使用200mm 的镜头的时候，你的安全快门可能就是200%秒左右。当然，这只是一个参考值。随着你拿相机的稳定度越高，你的安全快门呢可能会越慢。随着如果你是一边走一边拍，那即便你是用50mm 的镜头，你可能也需要250%秒的快门，因为你本身是在微微的运动的。所以这是一个让你可以理解，就是我们的被摄体在动的同时，我们可能也在动。所以快门速度呢，必须同时兼顾确保我以及被摄体都处在一个
静止的画面哦。如果你要拍摄一个凝结的瞬间的话，就是这样子。那这边可以提到另外一个东西，就是防手震。稍微展开一点来讲，防手震的目的就是去消除掉你拿着相机这个抖动状况，也就是让你的安全快门可以拉得更长。但要记得一件事情，无论你有再好的防手震，它能够防止的就是你拿着相机的这个手在晃动的感觉。但对面的人呢，即便他是慢慢的在走，防手震再高级也防不了对面的人在走。因为它能够消除的是你拿着相机产生的震动，而不能消除不管是街上车或街上人，或是你家里的猫，就算你有再高级的防手震哦，它都不会防止你拍摄物体的震动。这个是新手有时候会产生一点小小误解哦，明明有什么5级防手震、6级防手震，那为什么猫在那边跑，我不能用慢一点的快门哦？因为猫跑是猫跑，那你身体的震动是你身体的震动，防手震只防你自己，不防对象。快门速度讲完了，那再来呢就是光圈的大小。光圈大小对新手来说最直觉的就是它会影响到你的景深。光圈越大的时候呢，景深就会越浅，代表说画面中清晰的范围就会越窄。那画面中清晰的范围重不重要呢？其实蛮重要的。当你越靠近你拍摄的主体，你又用越大的光圈的时候呢，有时候清晰范围非常非常的窄。我知道这是非常多人一开始在学摄影使用数位相机，能够希望达到跟手机不同的感觉，也就是前景深的效果。但比如说你今天在拍摄一个人，你拍摄他的半身，你光圈开到 1.4， 甚至有可能会做到他的睫毛是清晰的，但他头发是模糊的。有时候光圈开得太大也会有这些问题，所以适度的缩光圈其实是有必要的。像家里如果你拍家里的猫狗，那你如果很靠近它拍摄，我相信大家可能都有类似这样的经验，你对焦在它的某一只眼睛上面，但是呢你会发现它的鼻子甚至它身体呢都是模糊的。但这个时候如果你又希望拍到你家的宠物是全身清楚的，第一个你可能要离它稍微有点小距离，第二个呢就是你可以稍微缩一点的光圈，可能光圈如果你买了可以点4的镜头，你可以把它缩到 f2、f2.8， 如果你用 f2.8 的镜头，你可以缩到 f4 或者 f5.6， 都可以改善这个状况。那当然这个到底要缩多少呢？其实可以上 DOF Simulator， 就是景深预览的网站去看。当然这个稍微复杂一点，我觉得大概基本的概念就是，反正你拍完了，你觉得景深有点太浅了，模糊的地方太多了，你就稍微缩一点的光圈，让光圈数值稍微变得数字大一点，光圈小一点，其实可以解决这个问题了。那么你的快门速度跟你的光圈透过这样的思维都决定好之后呢，剩下的 ISO 呢就是用来补足最后的光线。如果你的快门速度决定好了，你的光圈决定好了，你画面太亮你就降点 ISO， 你画面太暗你就升一点 ISO。利用这种方式呢，其实这三者的调整很容易就可以让你拍到你想要的照片。那在使用 M 模式调整呢，你最大的优势就是你不用管相机的测光模式，也不用管曝光补偿，因为你直接看着画面去调整。所以这是为什么我们一开始说你一定要开启 Live View 的关系，直接看着你荧幕的画面，这个画面的亮度符合你的需求，那就可以按下你的快门。那我们举一个实际上的例子比如说现在是一个阴天的环境中，我要拍摄一个人像，那人像可能会稍微轻微的走动，所以这时候我的快门呢，我大概抓在250分之一秒差不多，那我的光圈呢也不需要到太大，我就开个 f2.8 或者 f4， 这时候你的 ISO 值呢可以上下的调整，让你的画面符合你的预期。那当这个数值呢是可以依照你的实际状况来进行一些调整的。那怎么样去做这些参数上面的微调呢？这时候再给大家一个思维上面的想法。我觉得随着你使用 M 模式拍摄的经验越来越多，你脑中会有一套属于自己的逻辑。当你把这个逻辑架构好之后，你会发现 M 模式拍摄甚至比起你用自动模式来再更快速一些。好，我们今天举个简单的例子假设现在呢，你要拍一个建筑物，天色有点稍微暗了，那这时候你的光圈设定在 f2， 你的快门呢设定在200分之一秒，然后你的 ISO 呢设置在3200。这时候你会想，因为我拍摄的是一间房子，那房子是不会移动的，所以说快门速度呢其实可以再降一点。那你觉得3200的杂讯可能有点多，这时候你想要把你的 ISO 呢调到1600，你就可以相对应的把你的快门速度呢从200调成100。因为 ISO 3200是比较敏感的 ，ISO 1600是比较不敏感的所以它需要的光会更多。那你快门速度呢，200分之一秒是很快的，100分之一秒稍微慢一点所以就此消彼长。当你今天把 ISO 的灵敏度调低的时候呢，你把曝光时间拉长了一点从200分之一秒拉到100分之一秒，就可以补足了 ISO 的降低。这时候你就会获得一张差不多同样画面的影像，但是呢你的杂讯稍微少了一点点这就是调整曝光参数的逻辑。比如说你今天在外面拍摄人像，那你原本的设计呢，可能是快门是2000分之一秒，那你的光圈呢可能 F4，
这时候呢，你的 ISO 调得很低，可能200，因为可能阳光比较好。那这个时候呢，你就想说，我想要拍更有氛围一点点的照片，我可不可以把光圈从 F4 我调到 F2.8 或者调到 F1.8？ 这个时候，因为你把快门速度啊从2000分之一秒提到4000分之一秒，提到5000分之一秒，其实对画面来说没有影响，对人像来说基本上都是全部凝结的，所以也不会因为你调到更快的快门而有任何影响。这时候快门速度就是弹性的。但反过来说，同样的情况下，你如果说我的光圈想要缩到 F8， 这时候你就要去想一下，如果光圈缩到 F8， 你的快门速度可能会剩下几百分之一秒。如果你拍摄人像是在动态的，它可能会有模糊，那这时候你就必须要再把 ISO 给提高，让你的快门速度可以再保持在比较高的状况下。所以这3个参数会依照你的拍摄场合情况来做3者之间呢彼此牵制的调整，最终你要得到的就是一张曝光符合你需求照片。那这之间这些参数到底是怎么调整的？我认为你自己理出一套自己的逻辑就可以了。重点就是它符不符合你的需求。你要拍摄动态物体，快门就快一点；你要拍摄足够的景深，你要拍摄全部都清晰的东西，你的光圈就要小一点。你想要杂讯少一点的画面呢，你 ISO 就低一点。那哪些参数是可以妥协的，哪些参数是不能够妥协的，就你要去做一点选择。举个例，回到一开始在 PT 上那位版友提出的问题，我在家里要拍摄一只黑猫。为什么我很推荐使用 M 模式的原因，其实还有一个，像黑猫、白狗这类的主体都是比较难被相机测光的，因为相机测到一团黑黑的、毛茸茸的东西，它可能会觉得画面有点太暗，导致你的曝光参数有点混乱。这个时候你用 M 模式呢，就可以避开相机去思考的这个问题。所以我可能的建议是，你要拍摄一只跑跳的黑猫，你可能需要2000分之一秒的快门，才可以凝结住猫跑跳的瞬间。在室内呢，你可能有2.8的光圈，那你就开到2.8，可能能够补足一点曝光量。这时候你可以把 ISO 尽量的开高到让整张画面呢符合你的需求就可以了。那当然了，这个时候如果你发现你 ISO 已经达到25800了，你可能要思考不是继续提高你 ISO， 而是在帮家里再装个2盏灯吧。OK， 总之这样，我是道子，希望今天的这个解释呢，能够帮助各位更明白光圈、快门、ISO 这3者之间的调整，以及 M 模式为什么是2024年我认为新手在学习摄影的时候呢，其实可以尝试入门的一种方式。一开始可能会有一点点混乱，因为一下有3个参数要调整，但当你稍微尝试着在街上随意走走拍拍，去随意的调整这3个参数，抓到其中的脉络之后呢，你会发现它比起你使用自动模式来得更顺手。总之就是这样，我是我都 OK 的到此。如果有任何摄影相关的问题，都欢迎在下方留言，我们会在视情况呢做一支影片跟大家分享。那就到这边，希望大家拍照顺利拜拜。